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3月2号星期三，习近平终于要搞群体免疫了啊，同意呢中国呢要与病毒呢共存啊。那么由谁来说这个？因为习近平不好说这个，对不对？是中国首席防疫科学家曾光发文啊，说中国将展示给全世界中国式的与病毒共存的一个路线图啊。曾光说呢，动态清零是中国在特定时期的一个呢防疫对策，不会呢永久不变的，在对呢发病死亡容易容忍的情况之下啊，那么呢与病毒共存。他说这个呢也是全世界人类目前的一个长远目标，因为大家都这样啊。那他这个呢就是说是代表那中国首席防疫科学家嘛，他代表这个其实代表官方的这个态度了啊，就表态了啊。那之前呢我也说，我估计习近平在等什么呢？在等疫苗，等特效药啊。那事实呢看来呢没有问题啊。这个曾光发完文之后呢，第二天啊，3月1日，中国国家药品监督管理局批准了安徽智飞龙科马生物制药有限公司的重组新型冠状病毒蛋白疫苗 CHO 疫苗上市注册申请啊。当然呢这个里边还有这个，它这个反正就是好像还在一个怎么说呢，就算是一个测试阶段啊，据说还不是完全通过啊，好像还有说是有条件的这个批准啊。但是不管怎么着吧，中国的这个呢，这是中国的啊，中国人做的啊，这个采用的 DNA 重组技术的这个疫苗终于呢就是来了啊，来了之后呢那么就好了。我就说呢，只要这个疫苗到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开始考虑呢这个病毒共存啊，群体免疫就可以了。因为美国西方世界呢敢搞这个东西呢，也是因为这个 70% 人左右差不多都打了这个疫苗，打了这种疫苗。而且这种疫苗有一个最大的好处是什么呢？就是说随着病毒以后呢不断的变异，他们呢可以呢去调整啊，那咱们那种传统的灭活疫苗就很难调整，他们这个呢就比较容易呢去进行调整，所以这个呢是它的一个优势。所以以后如果要与病毒共存的话呢，就需要这种 DNA 重组技术的这种疫苗啊。那么中国呢终于来了，终于来了之后呢，中国就开始呢释放这个口风啊，后面呢要考虑。但是我想呢也要等这种重组疫苗呢先打一打，打一打之后呢再说。所以我估计怎么着呢，因为你们不要着急啊，我知道很多小伙伴特别着急啊，今天一说与群体免疫共同病存了，明天就来问你，那你不说怎么还没有呢？你昨天不说了吗？你看今天24小时过去了，习近平还没有那个群体免疫了，就不要着急好不好。这首席防疫科学家曾光不已经说了吗？说了的话呢，他说这个我估计啊怎么也得半年之后才可以，也得等这疫苗稍微打一打，然后呢你对吧，你给他点时间，那十几亿人呢对不对，稍微打一打，打一打怎么也得有几亿人打了之后我觉得才可以开始。不过中国现在搞这东西速度很快，差不多一个月就能打，一个月打1亿，好像是不是以前差不多1个月1亿啊，我估计半年呢能有6-7亿人打了之后可能我觉得差不多就可以了吧啊。但是不管怎么着吧，终于呢算是松口了啊，因为我们也觉得呢这个你搞这个清零政策呢是不可能坚持到底的，因为早晚要与病毒共存，对不对？这是一个目前就是不得不接受。那不管怎么着吧，这是终于呢算是这个松口了，代表中国官方啊松了口，也是一个好事，好吧。那今天到这里吧，谢谢大家。